面的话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参考档案里面的话呢，最上面这个标题有没有？其实也是跟刚刚类似的四号字，然后动态效果。不过这个地方有个特别地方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注意到，就是说它这边并没有讲到字中，它少两个字中，但是这个很奇。其实如果没有讲字中，就不应该字中才对。所以这个参考答案应该，我是觉得应该字要在这边才对，因为没有字中。可是这个是有一点争议的啦，很多人认为说，那前面一题有字中，后面一题应该有字中，但是少字中两个字考试，这个怎么认定呢？所以不过这个地方，我想应该那个考场老师应该会从宽认定才对啦，哈。好，那第二小题的话，就是说下面就是这几个字一样哈，也是超连结。那这个地方回社团介绍应该也要用那个整页的方式啦，哈。那吉他社社史就连到 history 嘛，哈，吉他社教学。然后呢，在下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哈，第三个比较复杂，就是插入一列四栏的表格无框线。所以你会发现，你会讲表格，可是为什么在参考答案里面没有表格呢？其实就是因为哈，这个地方呢，它没有框线，所以呢，也就看不到有表格的一个样子。但实际上这个地方是有框，这个地是有个表格哦。所谓一栏，这边不是一列有没有？一列就是横向这样一列，四栏就是把这上面的这个日期哈打在那个里面储存格里面啊，将来是看不到。那个表格的作用主要是要用来做排版用的，排版，所以网页上面要排版就要利用所谓的表格做排版哈。然后分别把01、02的文字哈把它做上去，那底下的部分呢就要放，底下还要再做，它底下有没有第四题就是四列就是1、2、3、4，刚好四个日期。两栏就是说呢，这边就放活动的内容，这边就打 top 而已。所以哦，四列两栏，你也是没有框线，好，然后分别设定这些文字啦，哈。然后第五个就是右边这边就 top， 啊，可以跳到上面去。那你会想说这个有什么作用啊？比如说我今天想要知道，因为这边有三个日期，我想要知道元月一号的活动内容有哪些的话，我就点下去，有没有发现它就跳到下面的元月一号 ？Tab 就是回上去。比如说我好几个日期，我每个都想看的话，我就可以点下去 Tab， 有没有？它这个所谓书签哈，就是在同一个网页里面，它可以做跳到下面的位置，然后看到你要看的内容。那这个也是属于超连结的一种啦，因为超连结是连到另外一个网页，可是书签是连到同一个网页的某一个位置，就叫做书签，哦，特别注意哦。那这个书签呢，也是这一题里面呢比较容易出错的。如果没有学过网页的，大概这个对书签都会很陌生，哦，所以书签等一下我会讲一下，哦，然后呢，这个地方第六跟第七、第八其实跟前一题一模一样，所以呢，这地方应该会比越来越简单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front page 的这个部分，好了，就是说怎么样制作这个叫做 guitar event 哈。那这上面当然开启我们的 guitar 这个加号打开来 ，guitar event 打开来哈，那里面是空白的了。那为了这个上课的，我想我就先把这個。